除了第一个说的感谢，第一是应该感谢我们媒体记者长期以来的这个对我们的福建联合组会的报道，见证着我们的成长。从上几届欧阳主席的领导下，这也是我刚接手的，这是一个感谢里面。第二个呢，也是感谢我们福建的乡亲，在为我们呢福建的家乡呢李逢春家庭困难情况下，他们伸出鼓励之手来帮助他们，都是自愿自脚的做了。当然了，这个钱真的不多，但是我想这只是个带个头，让我们很多以后成功的企业家，做了更好企业家来介入这一块，慢慢养成我们这一块的一个习惯了，帮助我们家乡，在人生地处地方帮助家乡。我想因为投资时间是来不及的，有很多优秀的企业做很大企业家还没接到通知呢，我想后期我们继续在跟踪这一块的事情。我相信我们福建人是团结的，我相信福建人是很有爱心的，我相信里面记者也会替我们报道宣传我们福建人。另外呢，我还想说的是什么呢？我想说的在这里我们跟你们帮我们传达一个信息，就是我们福建人在任何地方，当他有困难的时候，不管遇到什么困难，需要我们福建联合组会的需要我们的时候，都可以来找我们。我们这些人都会责无旁贷的来帮助他，能做到的我们责无旁贷，不能做到的我们提供的到场帮助的，这一点就是我们应该想做的。所以说今天这个简单的仪式，就希望大家替我们宣传，另外一个也希望大家作为这个契机嘛，让大家感觉到了我们福建要有困难的时候，感觉到他们还有都有这个机会继续可以来帮助来捐款给我们，好吗？谢谢大家。那你看看这个李逢春现在要说可以把这个事情的具体情况再简单说一说，是一个遇到了什么样的不幸？你说的具体情况，介绍一下这个事情的男女之间的进步，哪个舒适一些？身体是无所谓。谁知道？